盘点吃播极速版，每个都走火入魔了，真是一场巅峰对决。对吧？多了不说，少了不唠，咱吃饭咱别磨叽啊！咱先来点小葱，哎，来个小蛋挞。不能嚼，嚼碎了好，嚼碎了不好吃，碎骨大红的。小轩吃皮蛋千万不要眨眼，否则你以为在变魔术。皮蛋究竟是怎么没的？我始终没想明白。点流心的，加点小料汁儿，好嘞，加点小料汁儿，好嘞。给你嚼一个，给你嚼一个。我把这两个蛋吃完没？我自点醋，我应该是2个有点咸，咱就来一个一个来吧，行吗 ？Hello， 老铁们，你们要的鸡头又来了，看，又做了一次，来吧，开整吧。大哥吃鸡头不吐骨头，仿佛嘴里有台碎骨鸡，以前听说过没见过，今天算是大开眼界了。小峰哥急速喝水，让人目瞪口呆。但是接下来的吃鸡腿表演更绝，不信你看，就问你服不服？来，姐妹，你看啊，就是这大肥肉啊。3斤吃大肥肉不是吃，而是喝，一口喝下一整块肥肉，不知道这嗓子眼得需要多大。大姐也表演了她的绝活喝粉，一大盆的粉在她嘴里游刃有余，顷刻间喝完，厉害了。